哎，那我怎么摆、你过去啊？指着点，指着点。这个声音这样行不行呢？不知道。要打一下招呼吗？不用打了。嗯。This is assistant tank, and this is solid heat tank. This is vacuum tube, and this is frame. 嗯。打开这个，可以打开这。到时候截一下好了。嗯。好。翻过来可以弄撕开的。翻过来可以撕开的。Open the frame box. 开启。不用了。然后呢，先搭支架。嗯，对，先搭支架。没有个硬的东西把它拆。哎呦，你别把它弄坏了，这纸箱还要用的哎。用的。对呀、这还要发货的。那这样拆出来有点那个嘞。你去找一个硬的东西把它割开。没有备用的啦。没有。这个有点麻没事，一点点。怎么办？还行。嗯。重新包装的，下次还是这样做吧，各位。我担心这个录43分钟录不完哎。啊？你那手上剪一下嘛。可以中间停一下的。附近还那么多地方是吧？最好的就视频完，然后再给它配个声音。对啊。先看一下，有大量的知识。这个是什么？哦，那个还要打开那个箱子的，水箱的纸箱，水箱的纸箱里边有那个桶托的。Open the box of tank. 这里，嘿呀，水箱先不要拿，先拿出这个来。这个。嗯。Take out the box of tank brace. 打开。先把前脚和后脚跟桶托连起来。
小梦，你来录，我来说来。停一下，这个是一个左脚，一个右脚。这个是前脚。可以上螺丝了。这个是不是也这样？到那里。螺丝先不要上，太紧。明天也不要来，明天肯定要来。哦，那我说话就是知道。没关系。哎，你们这么多人搭能行吗？他能知道？哎呀，挡着了。啊？能行吗？这是应该第一步，哎呀，我怎么走来走去，你这挡着我呀？我要看他们那个步骤。挡着视频，别挡。哎，我看到这边来了。要看得到你们的手，你知道吧？你的手是怎么装的？啊，这两个拍其中的一个就可以。我都给人家拍得到的。你们是这手指出来这一块，这一根装在哪里？哎呀，这个按照图纸上都有的呀，其实。你到时候声音截掉。我来说一下。前好看。它怎么后头叫冤了？冤了是什么？不知道能听清的。Bank brace, a tank brace, a front flag, bank leg. This is side brace.
是吧？一个在这里，一个在这里的，然后几个两个。后面是十字从山庄后面也可以。为啥？反正两个嘛，是不是？后面的应该短一点吧。来拍一下。Cross wreath。来，先拿一个再说。这样。反了，应该这样的。咱们涂一下。老是出现这种状况。